未来3天高温晴热依旧，日最高气温仍在37度以上。上世纪90年代初，福州市下渡街道藤山弄因地势高、水压低，100多户居民常经受用水困难。开起来也有一点点水，但太小了，接得很慢，慢慢的接，有的人到天亮才接好。1992年入夏，断水情况更甚。居民联名给时任福州市委书记习近平写信，习近平见信后立即批示，要求解决。3天后，市政部门现场制定管道改造方案，工程队连夜施工，不到半个月，藤山弄居民痛快地用上了自来水。非常快的，我们当时水来了，我们真的很高兴，大家都真的跳起来欢呼那一种。马上就办，真抓实干。习近平反复倡导，身体力行，务实高效的工作作风将福州发展推上了快车道。他来的时候我们是100人力，但他最后到6年的时候我们是600人力，比如算一下，相当于1年增加一个福州。人世间的一切幸福，都是要靠辛勤的劳动来创造。夙夜在公，勤勉工作，努力向历史、向人民交一份合格的答卷。西藏位于地球的第3极，一度是全国唯一省级集中连片特困地区。普布拉旺今年读高2，在他记忆深处有一位来自远方的客人。当时有位可爱可亲的爷爷从人群中走来，把我从奶奶的怀里接过，然后就把我抱起来了。2011年7月，时任国家副主席习近平来到西藏林芝，这里是他在福建工作时对口援助的地方，也一直是他的牵挂。我在那边的那个贫困的呢，还这样的大球的。给马车呢，他说是给全部拿们那边呢，他说是也刚过了路。彻底摆脱贫困，让全体老百姓都过上好日子，是习近平最大的心愿。在党的18大后第2年，中国即向1000年贫困发起决战，全国组织选派300多万名第一书记和驻村干部，对所有贫困人口实施精准帮扶。他自己同样步履不停，走遍全国14个集中连片特困地区。好嘞，好嘞。这个能浇上水吗？你看他这个衣服还是，哎，这是破了。我尝尝你的水啊。发展生产，实事求是的讲，能抓什么，实实在在的抓起来。要让人民啊过上幸福美好的生活。一个民族一个家庭，一个人都不能少。致富之路就在脚下。巴基村充分利用区位优势，成立了汽车运输队，建起巴吉物流园，发展旅游经济，吸引全国的游客慕名而来。他们那就是有产业，很积极有收入的，靠自己的丰富勤劳致富。复兴号开到了我的家乡，让我感到特别的震撼。可以看到雪山、绿油的田地，我们的家乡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2021年7月21日，恰逢相隔10年的同一天，习近平再次来到林芝。收入不少了，这加减法这算一算多少钱了？好几10万了。
8年脱贫攻坚，12.8万个贫困村出列，832个贫困县摘帽，近1亿人摆脱绝对贫困。中华大地上全面建成了小康社会，中国创造了人类减贫奇迹。真抓实干，埋头苦干，保证了脱贫攻坚战打得赢，打得好。舟山被称为千岛之城，宁波与舟山隔海相望，两地都是经济大省浙江重要的出海港口。2002年，习近平主政浙江，他在调研时发现，两港虽近在咫尺，但在运营管理上相互分割，发展瓶颈日益凸显。宁波方面的优势呢，就是有码头管理的经验，但是岸线已经不够了，大量这个深水岸线都在舟山。习近平用1年多时间跑遍了全省90个县市区，对浙江资源禀赋有了全新的认识。一定要找自己自身存在的问题，有忧患意识，你才能够继续发展。允许闯，允许试，敢于闯，敢于试。在深入调研之后，习近平果断加快宁波舟山港一体化改革，克服重重制约，他推动连岛工程建设，将舟山与内陆跨海相连，总长度48.16公里的5座大桥飞架南北东西。今后的大手笔建设，一个浓墨重彩之处，将是在港口建设方面。港口建设的重点将是在宁波舟山一体化之举。朱世杰，宁波舟山港的桥吊司机，日益增长的港口货物吞吐量将他锻炼成技能标兵。他创下每小时起吊185个集装箱的世界纪录。习书记说，你们一体化以后，集装箱吞吐量完成700万箱，他还会来参加我们的仪式。结果在当年我们就完成700万箱了，所以他如约而至。2020年3月29日，习近平又一次来到宁波舟山港。朱世杰作为职工代表向总书记汇报工作。整个港口给我们员工的感受就是一直在高速发展，一直在蓬勃的发展。今天的宁波舟山港已经是一座拥有20个港区、年货物吞吐量连续15年位居全球第1的超级大港。在引领推动全面深化改革的进程中，习近平坚持知行合一，真抓实干，做实干家。逢山开路，遇水搭桥，敢于向顽瘴痼疾开刀，勇于突破利益固化藩篱，将改革进行到底。他鼓励大家要敢想敢为，又善作善成，为推动中国式现代化建设探路破局。全长6300多公里的长江干流流经11省份，是世界第3大长河。长江呢，横跨了4个的气候带，对我们国家的这个生态屏障和生态安全极为重要的。几十年的大开发，长江付出了沉重的环境代价。中国经济迅猛发展的同时，面临着严峻的生态环境问题。长江病了，而且病得不轻。2016年1月，习近平在重庆召开推动长江经济带发展座谈会。那时，
正是沿岸一些地方快马加鞭上项目之际。不是一说这个就是大干快上啊，上一堆没用的东西，或者是有害的东西，无序、破坏、混乱，这个都不行。一开始要把握住，一定要把我们母亲都保护好。共抓大保护，不搞大开发。会场传出的声音激荡广袤大地。长江生态环境保护修复迅速启动，决心之大，力度之强，规模之广，前所未有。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，有了更加生动的注脚。生态文明建设是关系中华民族永续发展的根本大计。聚焦一个战略，习近平一以贯之，一抓到底。中国全面展开蓝天、碧水、净土保卫战。从粗放到集约，从高速度到高质量，发展理念和发展方式迅速改变。一时间，有一些地方没能及时赶上变革的步伐。因为积极向高级发展的过程中，就是要用什么方式发展，发展什么，怎么发展，概念还是比较模糊。如何破解绿色发展的新难题？2018年，习近平直飞宜昌，再起长江之行。首先定个规矩，要搞大保护，不搞大开发。讲的不搞大开发呢，不是不搞大的发展，而是要科学的发展。有序的发展。新旧动能转换，创新大潮涌动，新兴产业在长江沿岸茁壮成长，科技创新策源地加速崛起，长江经济带后浪奔涌，一往无前。10多年间，习近平30多次来到长江沿岸。长江经济带发展座谈会的名称，从推动、深入推动、全面推动到进一步推动，层层深入。在南昌，习近平感慨地说：“做就要做好，坚定做下去，笃行不怠，一以贯之，久久为功。”坚定笃行，他领导党和人民解决了一个个长期想解决而没有解决的难题，办成了一件件过去想办而没有办成的大事。既要谋划长远，又要干在当下，一张蓝图绘到底，一茬接着一茬干。在塞内加尔，摔跤运动深受当地人喜爱，被誉为国粹。但很长一段时间，塞内加尔却没有一座专业的竞技摔跤场。2014年2月，习近平和塞内加尔总统共同见证了塞内加尔竞技摔跤场立项，与世界共享发展繁荣。习近平始终是倡导者和行动派，他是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理念的擘画者，更是践行者。让和平的薪火代代相传，让发展的动力源源不断，让文明的光芒熠熠生辉，是各国人民的期待，也是我们这一代政治家应有的担当。几百个日夜，中塞两国施工人员并肩奋战，
一座拥有2万个座位、建筑面积达18000平方米的非洲首座现代化摔跤场拔地而起。2018年7月，正在塞内加尔访问的习近平专程出席项目移交仪式。着眼于全球发展、安全、文明、交流互鉴，习近平足迹遍及5大洲70多国，与全球朋友共克时艰、共享机遇、共谋发展，呵护一颗颗美美与共的种子，在世界各地生根开花。作为国家领导人呢，我们已经以身许国啊，我们要做到呢，兢兢业业，如临如履，夙业在公。上世纪70年代，青年习近平带领乡亲们打淤地坝造就的良田，如今依然滋养着良家和百姓，也铭记着习近平要为人民干实事的承诺。大道至简，实干为要。他坚持人民至上，为了人民对美好生活的向往，夙兴夜寐，脚踏实地，久久为功。他立足长远，坚持问题导向，以钉钉子精神凝聚滴水穿石之力，抓铁有痕，踏实留印。他放眼全局，从干在实处着手，以系统观念推动各项工作走在前列，担当使命，奋发有为。他胸怀天下，以战略定力披风斩浪，以大国领袖气度领航前行。只要有愚公移山的志气，滴水穿石的毅力，脚踏实地，埋头苦干，积跬步以至千里，就一定能够把宏伟目标变为美好现实。